今天我们主要给大家讲解的就是这一款那个多人洗衣机的一个清洗的流程和一些注意的细节啊。我们不管清洗什么家电啊，第一步肯定是先试机啊。好，现在一切都正常。正常之后，我们往里面放水，让它进一点水。然后我们呢，我刚刚放的温水啊，然后里面放点洗衣机清洗剂。大概放了3盖子吧，也要具体根据就是说洗衣机的使用年限啊，使用年限久一点我们就多放一点。然后我们把这个水先倒进去，在倒进去的时候，先跟大家说一下啊，我们这里面有一个底盘要开出来，这里面有个螺丝。这个水等一会儿放到1/3，它这个底盘就自动会浮出来。好，然后我们把它拿出来就可以了。然后把里面的2个格子也要拿出来。一般来讲，滚筒洗衣机啊，那个波轮洗衣机都是有4个螺丝。这个大家注意点啊，全是塑料的啊，把布轻一点啊。然后我们把螺丝拧下来就可以了。一般是前面2个，后面2个。好，然后我们看一下里面的水放了多少。然后我们一般把这个水吧。有个8分就可以了，也不用放得太满啊。然后这个时候我们那个4个螺丝拧掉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开出来。好，然后大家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几个螺丝，我们把这个也要拆掉。大家拆螺丝的时候，另外一个手拿着点啊，不要掉到里面去。这上面除了螺丝还有一个扣子，我们往上一抬就好了。好，这个时候那个对这个多人洗衣机的一个夹层，我们就用这个刷子啊来进行刷洗。大家在刷洗的时候也不要着急啊，一下一下的。这个洗衣机大概是用了4、5个月吧，建议大家就是说对于这个洗衣机的清洗，在半年要清洗一下，因为这个洗衣机脏了之后，特别是。
夹层用刷子清洗完之后，配件清洗完之后，我们先把这个安装上去。把螺丝固定啊。大家在把那个盖子盖上去的时候要注意一下，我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一定要在这个空当啊，要注意一下，就是按照原来的位置。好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也不要着急把水放掉啊，我们要开始清洗表面，这个里面也是很脏的，大家等会儿会看见。这时候我们就要用到蒸汽啊，我们把模式已经调到蒸汽上了。大家蒸汽在蒸表面的时候，千万记住啊，这个那个开关的地方尽量不要去碰它。好，我们先不要全部放完，然后我们开始刷洗一下底座。好了，然后我们继续排水啊。掉之后，我们看看底座有没有垃圾，有的话我们就抹一下。好，然后我们让它再清洗个2到3遍，直到就是说里面没有污垢啊。我们基本上放满水之后，让它循环了大概2、3分钟，就可以直接把水排掉，然后再反复的清洗这么个2、3遍吧，里面污垢没有了就好了。然后我们就是把螺丝也都拧好。好，然后我们对这个滚筒内部，我们也蒸一下蒸汽，对它做一下那个杀菌消毒啊。好，我们那个里面水过完之后吧，我们对那个底座啊什么的进行一个擦拭啊，哪里有没到位的，正好擦拭一下。好，里面就基本上结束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就是开始一个臭氧消毒。我们把那个模式调到消毒啊，然后按上启动，它自动会进行一个15分钟的消毒。然后它在消毒的时候，我们对这个表面啊做一个抛光打。好，15分钟，它这个机器也自动停掉了。那么我们消毒完了，把盖子就是盖上1个小时，然后基本上就是过1个小时之后再打开，这个对里面的那个杀菌效果会更好一些啊。然后我们就开始把设备也收起来。我们还是老样子啊，要模式调到冷水，这个大家要记住啊。好，然后我们拔掉插座。大家在收线的时候尽量注意点啊，把它收得好一点啊，多花1分钟的时间啊，不要搞得乱七八糟，自己的设备要爱护一些。
好，那么刚刚我给大家就是介绍的是一个涡轮洗衣机的一个清洗的整个流程和该注意的细节啊，谢谢大家。